回库的朋友大家好，我是梅朵。今天的第5课呢，我想跟大家说一说关于环境干扰的情况下，我们怎么样才能免干扰入睡。1年前，曾经有一对小夫妻因为睡觉的事情而生气吵架，女方很气愤地说，每晚被他鼾声如雷地骚扰着，我自己完全无法入睡，我真想把他一脚踢出窗外，直接踹到楼下去。他还很委屈和苦恼地对我说，哎呀，再这样下去，我怕是想要离婚了。而男方说呢，怪你自己想得多咯，你睡不着就见不得别人睡得香。看来有不少人觉得打呼噜就是睡得香，也有数不清的人因为伴侣打呼噜而饱受睡眠的困扰。我现在说说这个打呼噜打呼噜并不是睡得香，它是一种病。严重的打呼噜有一个医学专有名称，叫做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那人为什么会打呼噜呢？因为当我们处于睡眠状态的时候我们的肌肉是相对松弛的，这个时候呢，我们的咽腔就会变得更狭窄了。那呼吸的气流通过这个狭窄的软组织的通道，就会引起咽腔软组织的震颤，出现打呼噜的现象。如果你或者你的伴侣打呼噜的时候，不仅仅是声音大，而且总是打着打着就喘不上来气了，过上10几秒甚至几十秒，随着又出现一声巨大的呼噜声才开始喘气，然后呢，接着又是一波呼噜声。如果出现这样的状况就需要格外引起重视了，这就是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如果不进行系统的治疗呢，这个症状就会越来越严重，以致引发严重的心脑血管疾病，如高血压冠心病脑卒中等等，也就是脑中风了。这种憋气的过程多是因为上呼吸道阻塞导致的，在身材偏胖的人中间呢，这种情况比较常见，所以这部分朋友需要减重，最好也采取右侧卧位的睡眠姿势。也有些人是因为鼻腔的病变造成的，例如鼻炎患者鼻中隔偏曲我刚才提到的那位小夫妻也是在听了我的建议以后，去了医院的耳鼻喉科做排查，结果发现这位男士的鼻中隔是偏曲的，也就是说他鼻子中间是歪掉的。他后来做了手术治疗，呼噜声也减轻了非常多，相应的呢，女方的睡眠情况也改善了不少。所以你的伴侣如果是个打呼噜很厉害的人，那么你除了戴耳塞睡觉，分房间睡觉，把他们推醒，甚至把他踹到楼下去，你最应该做的是建议他去医院看病，这个真的是你好我好大家好。还有些人呢，会对伴侣说梦话感到很诧异，也会对对方的梦话而惊醒，这是怎么回事呢？我们在本课程的理论部分曾经讲过做梦呢，是因为当一个人在白天经历的事情以及大脑接受到的刺激当时没有能够表达出来，那这部分内容呢，就会被压抑进潜意识。在晚上入睡后，我们的意识水平开始下降，防御机制呢就开始松懈了，潜意识开始上升。这个时候被压抑的情绪想法就会借由梦境表达出来。对于说梦话，脑神经科学的解释是这样的，当我们入睡后，大脑的一部分会进入到抑制状态，但是还有相当一部分会值夜班。说梦话的人是入睡后语言中枢和控制嘴巴肌肉的运动神经还处在一定程度的兴奋状态，那随着梦境和大脑的活动，人就会说梦话了。所以大脑皮层抑制能力相对较差的人，或者是心里有激烈的矛盾冲突的人，更容易说梦话。偶尔说梦话问题是不大的，
但是如果说梦话的次数过于频繁，导致白天疲倦乏力，精神萎靡不振，心情也低落，说梦话导致影响了配偶的入眠，那么就需要求助于专业的心理医生或者是心理咨询师来释放掉心理的压力了。说到由心理压力引起的睡眠中的症状呢，我还想起了我大学时代的同居密友，我的闺蜜，她是个经常在睡眠中磨牙的人。但是上大学时呢，我没有跟她说过这个话题，一是不好意思说她，二是我也不懂这是为什么。前年在云南的客栈里，我们2个人仍然是住一个房间的。某天晚上，他又开始磨牙，而且是把我吵醒了。第二天，我就和他探讨了关于睡眠磨牙的问题。医学上对此也有多种解释，例如说肠胃功能失调啦，上下颌骨接触错位不协调啊，神经过度紧张，体内缺乏维生素等等，这是医学的解释。那心理学呢，则是这样认为的。情绪因素是磨牙症最常见的病因。当一个人内心压抑了恐惧、愤怒、抵触等等这些情绪的时候，想要攻击别人，但是却又没有释放攻击的机会，不能够使内心的压力得以发泄和释放，这部分积压在内心的能量呢，就会在夜间爆发，通过睡眠中的咬牙切齿这种磨牙来表达自己的攻击力。因为咬牙切齿在我们的潜意识里啊，就代表着攻击性。好，现在说说遇上玩电脑不睡觉的室友该怎么办。这么说来，选择室友确实也蛮关键的啊，最好大家是生活习惯比较接近的。但是如果没得选，必须要合住在一起，那就只好沟通了。一般来说，大部分人都是比较通情达理的。我们可以委婉地说，现在时间不早了，为了健康，我们都睡吧。或者我们也可以说，为了美丽和健康，大家不要熬夜呀，大家都抓紧时间睡吧。明天还有很多工作等着我们，不如今晚早点休息吧，养足精神好奋斗。那室友听到我们这么说呢，基本上也就明白我们的意思了。当然，你也可以借助你学习的我们这门睡眠课，借助前面学习到的有关睡眠的一些知识，向你的室友也传播一下健康睡眠的理念，也告诉他们熬夜的危害。不过，就像你无法叫醒一个装睡的人一样，你也无法让一个习惯于晚睡、迟迟拖延着不肯睡觉的人立即去睡觉。那遇到这种情况，到底该怎么办呢？我今天为你支3招。第一招其实是接纳、包容、不评判。俗话说，当我们不能改变环境和别人的时候，我们只能改变自己了。面对这样的住宿环境，我们首先要接纳这样一个事实，就是我们的室友确实和我们的生活习惯不一样，或者他们确实存在着打呼噜、说梦话、磨牙这样的症状，对我们产生了不小的干扰。但是我们要接受这样一个事实，并且换位思考去包容他们，尽量不因为之前的扰动让我们自己产生特别强烈的不良情绪，不过度的评判这些因素，不过度的给他们贴上负面标签。这段话什么意思呢？我举个例子来说明一下啊。大家都知道有很多老夫老妻，他们在一起生活了一辈子了。老头子是打呼噜很厉害的那种人，身边的老太太呢，却依然能睡着。而且老太太会说，都习惯了，听不见他打呼噜，我还睡不着呢。这说明习惯成自然，最根本的原因是老太太早已经接纳了老头子打呼噜这个事实。当他接纳了这件事，包容了打呼噜的老头子的时候呢，他内心其实就对打呼噜这件事本身没有那么的厌烦了。当他没有那么大的情绪反应，内心没有那么激烈的冲突的时候，他的身心是放松的，那他就能够入睡了。
心理学里有一个理论叫做 ABC 理论。 A 呢代表诱发性的事件， B 表示我们针对诱发事件产生的一些信念，也就是对这个事情的看法和评判， C 表示我们自己产生的情绪和行为结果。 ABC 理论就认为，引起我们产生情绪和行为结果的，往往并不是事件本身直接导致的，而是因为我们看待这件事情的信念和看法。对于同一个事件，不同的看待方式和信念呢，就会产生截然不同的情绪和行为结果。就睡眠环境不理想这件事来说，如果我们特别强调它的干扰作用，特别在意身边的人正在做什么，正在对自己产生什么样的影响，那我们无形中就放大了这些影响。假如我们特别厌恶室友玩电脑而不睡觉这件事，我们就会加重自己的这个烦躁情绪，就会让自己更加难以入睡了。假如我们把打呼噜贴上一个标签，特别糟糕的噪音，把磨牙和说梦话也都贴上令人厌恶的声音，那么我们自己的心情也会变得更加糟糕，根本无法入睡。接下来我们继续把自己的入睡困难就会归因到我受到环境的干扰，又会产生了新一轮的情绪反应，如此往复，陷入一个恶性循环了。假如我们内心接纳了室友和我们生活习惯不一样这个事实，不带有更多的评判，尤其是负面的评判，那我们自己的情绪也不会特别的糟糕。然后呢，我们找一个能让自己专注的注意力锚定点，利用自我催眠的方法，帮助自己尽快入睡。所以第一招是我让大家先转变看问题的角度，从态度和信念上调整自己的状态。第二招呢，是以声音为锚定点，例如这个键盘的敲击声，巧妙地借助这个声音，让它把我们带入更深一层的睡眠。关于这一招就要结合到我们前面的自我催眠术，仍旧是当我们全身都放松下来，内心比较平静而不是烦躁的时候，我们带着不评判、不厌恶、接纳的心态，专门去听室友制造出来的声音。例如仔细去听听这个滴滴答答的敲击键盘的声音，或者是咔嚓咔嚓点击鼠标的声音。这个声音来自哪个方位？这个声音会有变化吗？声音的节奏是怎样的？借由这些声音来提高我们的专注度，因为自我催眠就是一种深度放松和高度专注嘛。那这些声音可以成为我们自我催眠的背景音，成为我们提升专注力的媒介。这时候呢，我们可以给自己下达这样的催眠指令，我来做个示范随着这些声音的此起彼伏，我的身体将进入越来越放松的状态。此后出现的每一波声音，都会把我导向越来越深入的放松和宁静状态。此后出现的每一波声音，都将把我引入到越来越深入的睡眠当中。这是当我们全身放松以后，自己对自己内心说的话。这么做之后呢，我们的大脑就会因为自我催眠，把我们从意识清醒状态途经潜意识阶段，最后导入睡眠状态。这么说来，我们可能就不会像之前那样厌恶室友制造的这些声音，而开始感谢这些声音了。当我们不评判，用包容的心态给声音摘去噪音这样一个标签的时候，我们只用中性词汇声音来指代它的时候，我们的心态和情绪就会发生改变，那我们的行为结果也就由睡不着转变为睡着了。第三招，假如你确实很厌恶这些声音，已经对这些声音深恶痛绝到无法接纳了，那你可以戴上耳塞，通过关闭听觉注意力，也就是关上你的耳朵，
那怎么样去关上自己的听觉通路呢？我教给大家的方法称之为花博士观想法。我们在此前的自我催眠理论课中曾经告诉过大家啊，在催眠状态下可以使我们的一些感觉增强，也可以使我们的一些感觉减弱。我现在要教给大家的花博士观想法，是通过增强我们其他的感官的感受，来降低听觉的敏感性。当你在床上躺好以后，为身体做适当的放松，当然可以用身体扫描法，也可以用肌肉紧绷放松法。在这之后，也请你调整你的心情，最起码不要那么的烦躁。这个时候呢，你可以闭上眼睛，想象你来到一座花园，或者是你面前有一盆花，你去仔细的观察这些花，看看它的颜色、花型、大小，闻一闻花的香味儿，看一看花的叶子长什么样子。注意啊，在与这朵花发生链接时，我们只用了眼睛、鼻子、触觉等等，而没有运用耳朵的听觉。这样的自我催眠状态下，你的耳朵听觉是被忽视的，是被弱化的，你周边的声音就不太会被你注意到。大家都有这样的体验啊，当我们的注意力专注在自己手上的工作的时候，我们对马路上过往的汽车，对身边的人的说话声都是充耳不闻的，就是这一个道理。好，今天针对环境的干扰，我就说到这里，请你抓紧时间练起来吧。这既是睡眠的练习，也是修心的练习。如果你觉得这门课程对你很有启发，有所帮助，请你把这门课推荐给更多的朋友，让大家和你一起健康快乐每一天。